父亲手一碰到方向盘，就会自动开启唠叨系统。你这个车还挺好开的，不过我最后还要嘱咐一遍啊，像这种路口啊，一定提前慢下来，你搞不好就从哪冒出个人来。避坑的时候啊，方向盘稍微大一点，每回都说最后一次，下次照样了，真烦。你好，奥迪，我上次追的那个剧还没看完。以为你在副驾屏幕继续播放。开车的时候一定别玩手机，分心。有点饿了呢。找到多个结果，想选第几个？第一个。你选第一个。饿了，那咱就先吃个饭再走。我刚才说的，你都记住了没？声音调大一点，关闭空调，打开车窗。多媒体音量一调一定别太高。关闭空调。一双平底正在打开副驾车窗。别不当回事。我的抵触与父亲的叮嘱会进行漫长的抵抗，这是车内经常上演的节目。给爸，你说的我都记得，道理我都懂，我会好好注意的。你快回去吧。我知道。